本来我今天是约了个朋友一起来打卡的，结果我们两个今天吵架了，吵就吵呗，好像我一个人不能吃饭似的。到了，就是这家中午不用午休的店。我们今天挑战一个人吃完一整份惠灵顿牛排的双人餐，268块，选择还蛮多的哦。牛排就是一个惠灵顿牛排，可以选一个沙拉、有汤、有饮料，还有个主食，还有一个小吃。这个乳酪吐司的话，吐司吃完的话不够的话，可以继续加。哦，还可以加是吧？好，谢谢。它这个主食一上来，我整个人有点愣住了，朋友们，今天这个挑战感觉要失败了。我给你们看一下这个炒饭的分量，天了噜，这是我一个人能吃完的炒饭吗？你们说它这个乳酪吐司超级好吃。汤我选的是一个法式野菌汤，饮料是一杯玫瑰荔枝，小吃我就要了一个洋葱圈，今天选的沙律是一个吞拿鱼沙律，这就是我们今天的主菜。它上面这个乳酪是这种固态的乳酪，真的特别香。听到这个声音了吗？又香又酥脆的面包，配着那个奶香味十足的乳酪，刚刚好吃。今天我们是一个人吃一份，怎么样？我们今天点的是一个5分熟的，就是太喜欢听这个切酥皮这个沙沙沙的声音了。我们看这个汁水，这个惠灵顿酥皮那个牛肉一口吃进去，那个香味是不一样的。其实应该又可以配一个这种黑椒汁的，我觉得不需要。那个酥皮和那个肉之间是有一层那个蘑菇酱的，已经够味了。我觉得根本就不需要加那些酱汁之类的。菲力士玫瑰好清爽啊，感觉就是如果你吃肉吃多会觉得有点腻的话，喝那个就会很解。还剩最后一块了，我们来喝口汤吧。选的这个是一个法式菌汤，就是那种法式的奶油蘑菇汤。这个汤里面就有很多那种蘑菇碎，它这个里面应该是加了好几种那种蘑菇，很浓稠。汤也灌盘了，最后一口。牛排吃完了，我好满足，一个人吃掉一整份惠灵顿牛排。那一般都是2个人分一份的。吃点蔬菜，吃点蔬菜沙拉。有一点比较欣赏的是什么？放的那个我最讨厌的芝麻菜放的比较少，我真的很讨厌吃蔬菜沙拉里面的芝麻菜。别忘了，上面还有一个小吃洋葱圈，没有配这个酱。这个酱是有点那种辣辣的那种哎。看来就是我们今天的主食环节了。当我看到这一盘炒饭的时候，我知道我今天这个挑战注定是要失败的啊！就是按照我身边朋友的饭量来说，这份炒饭至少够我们3个人来分。我想说，它这个牛肉粒有点大呀，朋友们。它这个炒饭属于比较干爽那样的炒饭，是那种湿叉叉的感觉。很棒，您确定挑战失败？我已经吃不下了。你好，可以帮我打包一下吗？称不称今天挑战失败？今天来是卓越英烫这一家，这一家应该在这边应该也开了有3、4年了吧，环境什么都还挺好的。那我今天吃这个268这个惠灵顿，我个人觉得性价比还蛮高的，你们觉得怎么样？那我们本期的体验分享就结束了，我们下期见吧，拜拜。